播香港的朋友，你们好，我是 JW 黄浩儿，在这里今年猪年，希望大家就要好像猪仔那样开开心心肥肥白白，跟着就要身体健康，财源滚滚来，就事事顺利。之余呢，都希望你们可以去支持我的音乐，也希望你们会喜欢我来新的作品。